OK， 胆小鬼陈志从小是跟着奶奶长大的，虽然他从一出生就没有了爸爸妈妈，但是因为奶奶一直把他当宝贝一样疼着，他的童年生活基本上还是很幸福的。陈志从小是跟谁一起长大的？奶奶。嗯。为什么跟奶奶？因为他的爸爸死了。妈妈呢？死了。后来奶奶去世了，承志再也没有其他的亲人了，他就成了一个孤儿。后来奶奶怎么样了？死了。失去了奶奶的承志很害怕，他老是想奶奶，想奶奶的时候他就抑制不住的哭，每天晚上哭个不停。后来做什么了？他哭。过了没多久，承志就被送到了福利院。福利院在离城市很远的乡下。承志第一天来到这里，就被那些喜欢恶作剧的男孩子吓了一大跳。那一天，福利院的田阿姨领着承志来到一个集体宿舍，指着一张小床对承志说：“承志，来看看，这就是你的小床，以后啊，你就睡在这里吧。”承志摸了摸小床上的被子，都是崭新的、柔软的，上面还散发着阳光的味道。他对田阿姨说：“谢谢田阿姨。”田阿姨摸了摸承志的头，又招手叫过来几个小男孩：“阿刚、小龙、大宝，快过来。”过来见见你们的新室友。三个男孩子从外面一个接一个的跑进来，田阿姨指着他们，一一向承志介绍：“这个是阿刚，这个是大宝，这个是小龙。”说完，他又指着承志对三个男孩子说：“这是承志，他刚来到我们院里，年纪比你们小，你们可要让着他呀。”田阿姨说完了就走了。三个男孩子叫什么？田子丁。嗯，就是阿刚、小龙。对，阿刚、小龙。第三个呢？大宝。阿巴奇克。耶！承志爬到自己的小床上，把奶奶生前给自己做的尿不湿拿出来摆在床单上。没有知道承志从小就有尿床的习惯，奶奶在的时候就给他做了很多块特制的尿不湿，一块旧棉布下面再缝上一块不透水的塑料布，这就是承志的尿不湿。承志离开家的时候特别呀，就把这些尿不湿都带过来了。最先是大宝发现了承志床上这个奇怪的东西，他问承志：“这是什么？”“尿不湿啊。”承志回答。他以前他问奶奶这个是什么的时候啊，奶奶就是这么告诉他的。大宝把嘴巴张得好大：“你说这是尿不湿？”承志觉得大宝的嘴张得大的呀，可以吞下一个完整的鸡蛋了。他不知道这个有什么好奇怪的。小龙和阿刚本来准备出去玩了，这会儿也回过头来。小龙说：“你尿不湿，你也不小了，还在用这个？”阿刚索性哈哈大笑起来。承志这个时候才明白，他们这是啊看不起自己。可是为什么会看不起自己呢？就是因为自己有尿床的习惯吗？奶奶跟他说过好多次了，这不是什么大毛病，每个孩子小时候都会尿床，只不过有的孩子尿床的时间短一些而已。更何况承志现在尿床的频率已经没有过去那么高了，他现在一个星期都难得尿一次床。三个孩子出去的时候，承志还听见阿刚在低声嘀咕：“田阿姨怎么找这么个尿床鬼跟我们睡一个屋子，以后还不得被他骚死了呀。”承志听了这话委屈的眼泪都快要掉下来了，幸好田阿姨及时赶到，见大宝他们不在就问承志：“
承志那三个小家伙呢？承志低着头小声说，他们刚出去了。田阿姨有些不满，这三个人也真是的，你刚来就把你一个人丢在这里，应该带你去熟悉一下环境啊。说完，田阿姨就拉着承志的手绕着整个院子走了一遍，告诉他哪里是卫生间，哪里是食堂。在回到宿舍的时候啊，大宝他们三个已经回来了，田阿姨啊还有好多事情要做，就风风火火的走了。什么是风风火火？很快。你怎么知道的？承志有些累了，他爬到自己的小床上准备休息一会儿，揭开被子一看，只见被子里有一个小纸包。这是什么呀？承志问。这个呀是我们哥仨送给你的礼物，小龙挤眉弄眼儿的说。什么是挤眉弄眼儿？给妈妈表演一个挤眉弄眼儿。杨振东给妈妈表演一个挤眉弄眼。是啊，你初来乍到的，我们总是要送给你一点什么东西才好啊。我们这里是乡下，没有什么好招待的，也就这一点。一点土特产，土特产吧。大宝笑着说。请你关上门，杨溜溜，养几个妞妞。阿刚也说，承志打开看看，你一定会喜欢我们的礼物的。承志心里好感动，看来这三个男孩子啊对自己还不错。他猜呀，里面也许是什么好吃的野果子，或者是他们捡来的一些漂亮的小石头。承志啊小心翼翼地打开那个小纸包。什么是小心翼翼？对了，他心里呀充满了期待。奶奶呀，承志的手一抖，小纸包掉在地下，几只丑陋的毛毛虫在地上不停地蠕动着。啊，毛毛虫，他们送我毛毛虫礼物。哈哈，三个男孩大笑起来，真是胆小鬼，连毛毛虫也害怕，还不如一个女孩子。大宝说着就招呼阿刚和小龙出去玩了。这天晚上啊，承志睡得很不踏实，他先是睡不着，后来好不容易睡着了，又梦到几条毛毛虫爬到自己身上，他怎么抖也不能把那些毛毛虫从身上抖下来，吓得他浑身一哆嗦，人就醒了。醒来的时候，承志才发现自己呀、又猜他怎么样了？不高兴，他又尿床了。第二天一大早，承志从外面洗完脸刷完牙回到宿舍，就听到阿刚捂着鼻子说，好骚哎，一股尿骚味儿。小龙接着说，是不是胆小鬼昨天晚上尿床了？大宝啊则直接掀开承志的被子，果然承志的尿不湿上画了一块地图。什么是地图？那为什么是地图？大宝说，看样子这小子不惊吓，几条毛毛虫就把他吓成这个样子。胆小鬼，胆小鬼，胆小鬼。阿刚连着说了好几句。从那天起，承志的宿舍就有那个新的名字，叫胆小鬼。胆小鬼。妈妈妈妈，我们完了。对。还有什么作业？没有了。腾身骑马，噔噔，后面跟这个孙悟空，孙悟空跑得这个快，这个不这个不这个不这个，孙悟空这个跑得快，后面跟着这个大姐。你还有什么？有英文作业吗？说。说，我听这个吗？你随便，你听吧。你现在去做什么？读。读。